哥，你敢知影？你差一点仔就会死啊！生命这样对我来讲，已经无重要。你哪会安尼讲？敢讲你拢是为着报仇？你哪会有这么侪怨恨？唔敢是为了报仇，我是为了行罪。行罪？行什么罪？行亲情的罪，行友情的罪，还有爱情的罪。你哪会死过伫欠罪？你敢知影？以前我敢那样要求别人给我亲情，给我友情，给我爱情。我一直要求别人，根本都唔知要得到这个感情，是家己的付出。一直到玉凤死了后，我才真正了解，拢是我唔对。所以我想要弥补，我想要对严秋较好的。我想要友好阮阿娘，我想要好好甲公宗家养大汉，但我已经受慢了。这就是你欠的罪。天公伯是公平的，以后每一世人的福报，拢是一定的。我的前半世人。得到已经超过我应该得的，所以我后半世人爱来行罪，行到我无欠为止。那呢？你有欠我无？有，我欠你真多。我讲过，我欠你的，我一定会还你。我阿爹咧，你敢有欠伊？有，敢若伊不准为因来害我，凭这点，我就用我性命来还伊。不过。我阿爹是恁中义堂的元首人，假使恁阿爹也是遐个孙兄弟，叫你甲伊刣死，你敢会当无爱刣？还佫有，你唔通袂记，你嘛欠恁阿爹，还佫有遐个孙兄弟，欠人的罪爱还，也毋过无一定爱刣人，对无？那你进前，你答应过我，绝对袂刣阮阿爹，即摆敢有准算无？有，我保证，我绝对袂对付恁阿爹。安尼就好。小姐，老爷请你去啊。哦，哎，对啦，你去准备一寡糜，伊的胃肠无好。袂当食上甜的物件，知影无？哦，我知。嘿，唔会吼，你敢知影？阮小姐为着你，规暝拢无困。我知影。你欠伊的情吼，看一世人拢还袂起啊啦。我知。啊，你哪有我讲？我知，我知。阿爹，你找我？建明，你敢毋是有全台湾武馆的名单？你要说啥？哎，咱爱召集全台湾的武林同道，把因的力量拢总结合起来，
啊若无，咱是要安怎霸台？嗯？阿爹，你是安怎不爱教小阿姐土？你嘛爸受过争霸台湾呢？哦，干嘛呢？老大，这是咱进前就约束好的代志。老大，你伫海上称霸，啊，我称霸台湾。哦，阿爹，你有听到无？伊讲伊要称霸台湾哦。老大，即马霸台会是你咧做主，我当然是听你的。阿爹，其实伫你还未来台湾之前，我就已经甲台湾所有武馆接触过啊。我甲因拢有交情，只要我讲一声，伊的力量自然会挖过来。阿爹，你唔免烦恼啦。嗯，我就知影我无白饲你这查某囝。阿爹，你安尼甲我学咯，我惊有人无欢喜呢。嗯？哎，恁阿姐应该袂甲你计较食的啦，对无，老师？嗯？啊，是啊，老大，我哪有可能甲检明计较呢？也毋过老大，咱若是想要甲所有武馆拢考下来，上界重要的，就是要甲中医堂彻底解决。唉，中医堂的代志实在有够麻烦的。检明啊，为好的详细即摆安怎？暂时控制啊。想要解决中医堂的代志，为好是非常的重要。阿爹，这甲恢复有啥物关系啊？也是老大的英明，若是无借重黄飞虎的力量，中医堂是无可能遐尼简单就解决的。师傅，师兄，你哪来遮啦？来，你来坐，你来坐，来。朋友啊，啊，咱河尾迄边住的所在已经无海霸天人知影。哦。啊，即马咱遮的人已经无所在通去啊，麻烦你啊。哎呀，师傅，你哪里讲啦？你会当来，我足欢喜啊呢。咱讲啥麻烦啦？啊。是啦，师傅，恁来大，阮当然嘛欢迎啊。是讲，阮厝的较细间，你可能就爱较委屈了。是啦。即马局势当得乱啊，咱会当斗阵做伙啊，互相嘛一个照顾，那安尼嘛较安全。Thank you，有红嘞。你去找民宿啊？啊，因拄则才有囡仔，一个民宿，啊一个肥牛，要叫有红，要安怎甲应付呢？对了，我应该找转来。爹，不要找是无问题啦，只是讲，玉红对我可能是有一寡误解。哪会变到安尼？这是因为白检明的代志，伊认为讲，咱中医堂去用消灭，这是我的责任。也嘛感觉讲这个代志，甲白检明有关系。恁大有啥物看法？我感觉代志无遐严重啊。我看白检确实是有甲咱斗相共。师傅，有红哦是找无民宿伫起心地啦。伊若是找到民宿，因某仔囝吼，心情就会好啦。啊，心情好，人就袂咱参崩啊。对了，莫甲伊计较，赶紧找回来。我知。阿爹，这嘛我袂休困啊。坐回来啦，本来就困较少，个饱都练功，困无啥去呢。阿爹，拢怪阮这块做人习俗，
到即马，还阁无得互你好好享受，连一大个所在都无，阮才不好。不要，我想错了，我无怪你，我也无这个意思，我无死留落来，会当甲恁斗阵做伙，我就感觉真满足啊。对啊，下等搁再甲你团圆，我感觉足幸福的。这个家啊，分分下下，吵吵闹闹，一直到即嘛，经过真长时间，有变个较好啦。啊，不过恁两个兄弟的感情，一直拢无法度来化解呢。对啊，有一个代志是不当免讲的。人甲人斗阵，讲的总是缘分。我回后可能是无缘的。搁再讲，伊即摆是8代花的人，我更加无可能甲伊做兄弟。阮两个是永远的对手。即摆是毋是要甲辉龙讲？为好去8代花，是我叫伊去。阿爹，你在想啥？辉龙，我知影你无度原谅规好，啊，毋过，就算讲咱亲目睭看到。嘛，无一定是事实的真相。爹，你的意思是？是咪讲这？魏英来到海霸顶功夫这么厉害，要用心来破解。阿爹，你安尼问我所想到，迄天魏英来攻打咱中原的时阵。看来就清楚，苏就要将阮的功力拍伫伊的身上。啊，不过有因来，伊连动都无顶动。我伫咧怀疑，伊是毋是练什么铁布衫的功夫？啊，若阮哪有可能多行不入？无可能，这种铁布衫的功夫，必须爱当初自身自细汉开始练起。有英来从来都捌练过这项功夫。啊，不过现在伊，等一下，我来想一下，多情不离，敢讲伊是穿着什么特别衫，贴在身躯顶？辉豪，你伫咧创啥啦？你莫后要顶工，你的伤还袂好，你的口水会闭开的呢。咸嘢，我袂当一直躲在面床，袂当一直休困啊！你讲这句话是啥意思？我花这么大的精神替你治疗，你讲你无爱休困，好，那呢，我去摕一支刀啊，甲你对一空就好啊。咸嘢，真实的，咸讲阮终于等。好啊啦，你是莫着急好无？代志总是有解决的时阵啊。也毋过，
总是爱做才通解决，无去做，就永远无得解决啊！我看中医堂所有的人哦，敢若是你上着急，别人日子照过，囡仔嘛照生。是囡仔。你是讲明秀伊死啊？伊生一个查甫。有红一定就欢喜的。啊，毋过伊的心脏有问题。这我知影，你毋是会当医治？医治嘛是暂时的，我无法度彻底甲伊治疗。你的意思是？伊的心脏本来就有问题，即马搁生囡仔，敢若是愈来愈严重。敢无其他办法？有啊，甲伊的心脏摕出来看，若是有破一个孔哦，就替伊补补的；啊，若无哦，就换一个心脏就好啊。敢真是当安尼做？当然嘛无法度安尼做啦。你的意思是，明秀伊的性命随时拢有危险？而且，伊伫个真短的时间内底就会发作。明秀，你安怎？啊？不要紧，我带你去找大夫，行。我真想就好啊，不要紧啊。要毋过你烧得这尔厉害，无叫大夫看袂见啦。这样吧，别搁出去啊！等下搁拄着八大会人是要安怎？万一你若去受到风寒，人去看到，这……我是想就好，想就好。安尼袂用的，安尼袂用的。来，我先扶你来面床体一下，啊？你倒去，好好休困一下，啊？玉红，玉红，你的伤啊已经抓好啊，太少紧点啦。明秀烧得真厉害，我烦恼伊心脏无法度负担，我要来找白检英来甲伊医治。你总算是谅解白检英啊，袂搁再将伊当作是冤仇人啊。若毋是因为明秀变动，我嘛袂去找白检英甲拜托。白检英帮助魏英来消灭中医堂的这个冤仇，我永远都袂放袂记。将来若是有机会，我同款的杀伊。玉红，玉红。弟啊，我甲洪参详过，高双有洪找到安妮甲明秀，将有可能伫个非好已经大个所在，我无啥放心啦，所以想要请阿爹阮转来看卖。袂用的，你袂用出去啦。伊红出去找明秀，到即摆还袂转来，我烦恼伊去互百大会人掠去啊。你即摆搁出去，若是出啥物代志，你是要安怎？天九啊，师傅，你袂用互伊出去啦。我知影你是烦恼我甲飞龙的安全，啊，毋过阮搁较烦恼师娘、幼凤，啊，搁有变成因母仔囝，尤其是飞龙，伊烦恼师娘，拢无法度好好养伤。即马上重要是甲大家拢找到转来，咱大家若团结起来，报仇才有希望。爹，请你互阮转来放假好无？
阿爹，请你让阮转去好不？好啦，去看望就好。快走！小心啊！冰锥！冰锥！快走！不要紧。你害死8大岁的人，敢讲你唔惊白检英甲你变面？有红，玉红，讲的咁一定要遮尔啊歹听哟。爹，开来等。我袂带你转去。有红，你爸甲阮等下是要倒啦？我要来找白检英，伊伫冰秀的边。你做伫冰秀啊？安尼，我尔咧，敢唔甲明秀做伙？是啊，因伫倒位？紧带阮去。我绝对袂让你知影明秀因即马秘伫个什么所在。是安那？万一若是通知白检英，安尼要安怎？有红，你要去找白检英，是毋是因为冰秀被搁举起来？那伊就应该爱互费用，甲咱做伙去找白检英啊！好啦，玉红，咱做伙去，大家买到互相照顾。我无需要你斗相共。玉红，你明知你即摆受伤，身体真虚弱，你连8大岁，迄几个了我都拢派袂过，你是要安怎入8大岁啊？你，哎呦，好啊，莫阁讲啊啦！今日找白检英救命就较要紧啦，行啦！行啦！哦，小姐足烦的呢，叫我来山顶买啥物草药啊？草药去草药店买就好啊，哪来吃啦？足忝呢。先来休困再讲。足忝。欸，迄个敢毋是白检英身躯边的查某囡仔阿卢？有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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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白检英人呢？叫出来！哦。原来是中医堂的人哦，你这歹，啥物甲你讲啊？万一你若是上下阮小姐是安那？有红，红，有，你也上下路，白检英就无可能救明秀，你知无？就是讲啊，你这人真无赞赞的，你想要叫阮小姐救恁某，佮想要甲我拍，你拍你拍！有红，有红，有红，你们来冲动好不？阿如，我拜托你甲白检英讲，明秀的性命搁举起来，切斗相共救明秀，好不？好啊，你叫迄个搞迄件的人搞回失嘞，你若无，我转去是会袂记你哦。有红，紧甲回失礼啦！歹势，确实拄则有得罪你的所在，请你原谅我。哟，那唔甘愿啊！搁有你一摆机会。有红，为着明秀，真实的。安尼
毋该差不多。啊人咧？你若讲啊？因伫咧较早恢复大个所在。哦，我知啦。安怎？啊，卢小姐，请你一定要将这件代志转告白检英。好啦好啦。玉红啊，你放心啦，我相信下路会甲白检英讲。再等。孙女，阿峰，你是伫倒拄着阿峰的？孙女，有红毋若敢若找着我，还佫有一个人，还佫有一个人。会了。安妮啊，安妮啊，是我不好，我的烦恼。琪琪啊，阿娘知影，你是为着要保护中医堂，才无去顾着我。阿娘袂怪你。阿你若定咧，伊好无？安尼真好，伊即摆甲田九、彩云、简单做伙。恁大个吼，面色看起来拢无啥好，坐咧讲啦，吼。多谢孙女。玉红，安尼你叫明秀出来。这个囡仔是毋是明秀甲玉红生？是啊，思明啊。我抱歉。这个子耶，恁都唔知影，明秀哦，我尔甘心呢。伊伫生囡仔的时阵吼，足危险的，思明无顺过，啊明秀的身体阁无好，伊就是无惜家己的性命，一定要将这个囡仔生落来。这嘛算是天公伯啊来处罚因的，我是反倒会当第三代啊，加一查某囡仔。思明是检英替明秀生落来。应该讲，白检英是我，啊，阁有明秀，啊，甲思明的救命恩人。啊，毋过这个有福，伊直甲检英当作是冤仇啦。你若有闲的时阵哦，都爱加甲苦劝一下。是讲毋管我即马讲啥，伊拢袂听我的啦。是安那？孙女，你放心啦，我会苦劝有福。哦。哎，对啦。明秀哦，一直咧挂念阿慧啊，啊有红讲阿慧伊无代志，啊他即马人是伫倒位？啊哪会拢面有面感啊？是毋是阿慧伊受重伤？万你知影无？啊你有请单位甲看无？恁讲话安尼拢计点点啦！阿爹，明秀身体无好，你莫互知影。苏青怡。苏姐去死啊！安尼，你后别讲。有红甲我讲，我阿爹还阁好好活咧。
你为什么讲伊死啊？伊是你的师姐呢，你凭什么要救长命？明秀，阿姐，你甲我讲，我爹即摆人安怎？人伫倒位？你讲啊！你紧讲啊！阿爹，真正过世了。你是安怎死？你是为了要救阮大家，我花掉为了放肆。天啊！明秀，明秀，你一定要较坚强的，一定要较坚强的。你为什么要污蔑我？我爹规半世人，无依无我，我也袂赴风台，伊就死啊！你连讲都唔肯甲我讲，你害我连最后一面都记袂着，你知影无？你真足酷，足酷我！明秀，明秀，你莫个怪我。我惊你的身体袂堪你，伊才会温暖你。我身体也真好，我还袂死咧，我无需要伊安尼温暖我。明秀，手提走，我叫你手提走，你有听到无？提走！明秀，你甲我讲，阿爹的人待伫倒，我要去甲办。过你的身体即摆安尼，明秀，为了伊袂甲我讲，你甲我讲，我爹即摆人待伫倒，我要去甲办，你倒。事情已经带起来，我代替你。给这摆老大人啊！这款代志敢会当代替？我是唯一的查某囝呢，我若是无去甲点样，伊这心嘛唔甘给你知影无？你知影无？伊当你代替？明秀，明秀，你明秀你话，你即摆是啥物款的身体？等下你无话以后，阮大家就陪你来。你拢唔讲心，不要紧，我家己来找，我家己来找。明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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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袂用去，你的身体也袂好，你袂用去啊！我死也是我，跟你拢无关系。你是我的某，我唔插你，啥人要插你？你无资格做我的后婿，你嘛无资格做我阿爹的囝婿。阿爹在生的时阵，给你当作是亲小后生，甲我看待。你安怎对待伊？你害伊连一个旁倒的人都拢无，你害伊有伊的查某囝无法度甩伊上山头。你安尼对待伊，我真是人，绝对无可能原谅你。明秀，你转来，你较冷静的，你袂用去。放手！你放手！你较冷静的。阿爹死，我甲你暗藏，无送你上山头。我是换来甲你共款共苦，也毋过你敢知阿爹是安怎死？
伊是为着要保护咱所有中义堂的弟子战死的。假使我甲你讲代志的真相，你若是无法度接受这个打击，有一个三长两短，你叫我要安怎去甲老大人交代？你叫我要安怎去面对阿爹在天之灵？阿爹，阿爹。 我真是毋是条工要甲你温暖的，请你相信我，我真是毋是条工的，我真是毋是条工的。搁要今天，阿爹真是死啊！哟，阿爹真是死啊！阿爹，我出去一下。点名，你要甲阿如去刷点烤油草。对啊，我的草药拢用完啊，啊恢好的伤啊袂好，无法度，只有去烤一寡药啊啦。拢用完啊！老大，我若是记了无唔对，昨阿如才去山顶烤真济药草回来，哪有可能遐尼紧就用完啊？对啊。嘉明，你是咧比啥物肉？拢是阿如啦，我明明甲伊讲啊清清楚楚，谁知影伊去烤的药啊拢唔对，若是恢好食落哦，无死嘛半条命啦。哦。你哦。哦，小姐，是嘞啦，我哪会知影迄两种草药啊，看起来拢差不多啊。差不多，一顿差到笑，差济的呢。哦，原来是安尼啊！嘉明，规气这摆你加带我人去，加烤我药草转来，较免一天到暗去咧烤药草。对，你上好是派人甲我缀调调，愈济愈好啊。较尾啊，一个伫咧你的耳骹边走我的歹话。这种草药啊，真少，加伫5分包后壁迄片山才有。你爱好好找，找到有手。是。阿如，带因去，我伫后壁看。是，小姐。爷，咱出来。小姐，5分包后壁迄片山，根本就无这根药啊！你哪会这样？就是无这款草药啊，我才对因去找啊。哦，小姐，我知影啦。你做迄酸，我会甲因顾调调的。来，食饭啊！我本来以为咱中义堂已经无可能有遐侪人会当同齐食饭，今仔日看到你，我真正足欢喜的。不过阿爹甲豆弟，因为无法度跟咱安尼斗阵食饭啊。拢是霸大会，还阁有英来，是因这寡人毁咱中义堂，一条不共戴天的冤仇，我绝对要报。你唔通讲话讲到这么大声啦！慧良，你紧去外口，看卖敢阁有其他的人。你莫遐尔紧张啦！我若是带人来哦，
就算有才下有风，嘛无够死。玉红，莫这样冲动啊！玉红，你袂记得啊？是你家己请建明来替明秀医病的。想袂到叫我来救恁，竟然用这款态度来对待我。假使若不是我甲恁斗相共，恁哪有可能搁坐伫遮食饭？建明，玉红个性较冲动，你莫甲伊计较啦。玉红啊，你家己爱想好清楚。阿慧也毋是建明害死的，而且我甲明秀，还阁有思明，阮的性命确确实实是建明救的。你较冷静的啦。你的师娘甲你的某，就讲啊遮尔清楚啊，你阁无欢喜？好，那呢就当做我无来过。告辞。嘉宾，嘉宾，啊，建明，是的，你受的伤，敢有较好？袂死啦。莫走了，留落来，甲冰雪医治好无？伊的红婿就无爱管伊的手啊，要甲我赶走，我是安怎要留落来？